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將會一步一步教你如何維修 Thermomix TM31，特別係針對面板、刀片同水壺調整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拔掉電源，安全最重要。接住，我哋可以開始拆除舊面板。用一把小螺絲刀，小心地將固定螺絲拆除，然後輕輕將面板取下。要注意，當你取下面板時，唔好損壞到下面連接的電線。一旦面板拆除，我哋就可以檢查刀片的狀況。如果刀片已經磨損，建議你更換一個新刀片，這樣可以確保食材切割得更均勻。更換刀片時，同樣地，先將固定刀片的螺絲鬆開，然後將舊刀片取出。安裝新刀片時，記得要固定好。接下來，我哋要對水壺進行調整。檢查水壺底部的密封圈，如果發現有損壞，建議更換新的密封圈，避免漏水的情況。將水壺翻轉，輕輕拆掉底部的螺絲，取出舊的密封圈，然後安裝新的密封圈，重新固定好螺絲。完成上述步驟後，記得要將面板重新安裝回去，確保所有的螺絲都緊固好。檢查完所有的零件後，將 Thermomix TM31 重新連接電源，測試一下所有功能是否正常運作。如果你發現有任何問題，或者需要專業幫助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安排上門取件送件。維修前，我哋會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維修成本。希望今日嘅教學可以幫到你，令你嘅 Thermomix TM31 保持最佳狀態，繼續為你嘅烹飪帶來便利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